大家好，这里是理聊，欢迎新朋友订阅本频道，感谢老朋友分享扩散本频道。理聊浙江有理聊。三个月前，我在我的第50号视频节目当中聊了一个张扣扣案件，那么这个题目是张扣扣案，民不畏死，奈何以死俱哉？最高法这回看你的了。今天，2019年的7月17号，中国的最高法有结果了。陕西省汉中市中级法院向张扣扣宣告并传达了最高法院的刑事裁定书，并且在2019年的7月17号上午，对张扣扣执行了死刑。执行死刑前，报道说汉中市中级法院依法安排张扣扣会见了他的近亲属。随着张扣扣的死去，有关这个话题的议论呢会渐渐的淡出，也就是说，如同人们对别的事情一样，随着时间的推移呢，会慢慢淡忘某些新闻事件。但是我认为，就如同人们至今都没有忘记杨家这个名字一样，那么张扣扣这个名字也必将被人们记住。2008年的7月1号。发生在上海市公安局闸北分局的那个命案啊，就是著名的杨家事件。那么这起杨家袭警的命案呢，导致6名警员死亡，4名警员和1名保安人员受伤啊。当年这是轰动全国的一个重大袭警刑事案件。那么张扣扣这个事呢，是96年啊，张扣扣的母亲啊叫汪秀平，他跟村里的邻里啊发生了口角，之后呢，双方在这个打斗过程当中啊，他的母亲呢被打死。那么当地这个警察当着13岁的张扣扣的面啊，在大庭广众之下解剖了他母亲汪秀平的尸体。那么事后呢，有着这个顶包嫌疑的这个王家的小儿子啊，王正军，以未成年啊为由被判处有期徒刑7年，而且呢3年以后就提前出狱了。那么张家呢，最后实际上呢只获得了王家的1500元的经济赔偿。那么根据官方的表述啊，这个张扣扣对他的母亲被王正军伤害致死啊，始终是心怀怨恨啊，加上什么工作生活多年的不如意，所以心里呢就逐渐的失去了平衡啊，产生了报复杀害王正军啊及其家人的这样一个动机啊，并且呢准备好了犯罪工具啊，暗中观察寻找时机进行作案。2018年的2月15号啊，就是大年30这一天，那么中午12点多的时候啊，这个王孝军、王正军这个兄弟两个人呢，祭祖返回村里边。那么当走到这个当地村委会门口的时候呢，守候在这个地方的这个张扣扣就蒙面持尖刀，把这个王正军连续捅刺，并且呢追赶那个惊慌逃跑的王孝军。然后呢朝这个王孝军的这个胸腹部捅了数刀，致使呢这个王孝军跟王正军先后死亡。随后呢这个张扣扣就闯入了这个王自新的家啊，这个王自新呢就是刚才说那个王孝军跟王正军的父亲，那么又持刀呢捅刺王自新啊，使这个王自新呢也当场死亡。以后呢，这个张扣扣就使用自制的这个燃烧瓶，点着了这个王孝军的这个家用小轿车，使得这个车辆的后部呢被烧毁。那么张扣扣呢，然后就逃离现场。那么在这个17号的7点左右到公安局投案，也就是说15号的中午做的案，那么2天以后的早上7点钟，自己投案。我们说张扣扣走了，但是我们回顾一下本案的历程啊，仍然有很多值得深思的地方。第一，王家老三被官方认定是杀人凶手，那么张家呢不服。张扣扣的姐姐说啊，说这个王富军就是王家那个老二，打死了他妈，而让他的弟弟啊，就是那个未成年的王正军顶罪，那么这有顶包的嫌疑。
那么打官司办案呢，应该是以事实为根据，与法律为准绳。而这个本案呢，官方对其真正凶手的认定不能够让张家信服。那么官方的缺位和不作为呢，这里边就表现得比较明显，这是第一点啊。第二点呢，官方当街解剖张扣扣母亲汪秀平的遗体，这个绝对呢是不人道的，是一种乱作为，是对人的基本尊严的漠视。第三点，经济赔偿明显太低，一条人命没了，除了办丧事之外，张家只得到了1500块人民币的赔偿，1500块就了却了一个人命。我们说人死不能复生啊，经济赔偿的是找钱的办法，这区区1500块尤为人之常情，导致呢最后矛盾激化，并且呢长久不能够消弭，直到呢22年后更大悲剧的发生，王家跟当地政府部门都有不可推卸的责任。1996年啊，陕西省南郑县法院判决书指出啊，张福如啊，就是那个张扣扣的父亲啊，叫张福如，说张福啊，经济损失9639.3元，啊，然后呢，除去这个王自新已经支付了汪秀平的丧葬费8139.3元外，其余的1500块啊，限王自新在判决生效后10日内付清。那么为此呢，这个张富如多次到南郑县法院上诉，要求呢赔偿两个孩子的抚养费，因为老伴儿没了嘛，那么所以这两个孩子呢需要抚养，那么你给1500块钱肯定是不行。但是呢到目前为止这么多年来，他只收到了这1500块的实际的经济赔偿。那么妻子去世以后，张家一直呢就住着带着黑瓦片的土坯房。张扣扣的父亲呢靠这个种田跟做些个木工活来维持生计，那么独自一个人呢把姐弟俩抚养成人。那么这中间呢，这个张福如啊也动过再娶一房老婆的念头，但是呢对方的家庭呢一般说都是带有孩子，因为他想找一个没结过婚的或没孩子很困难啊，一般都是离异的或者是丧偶的，那么对方都有孩子，所以他没有能力再承担更多孩子的抚养费用。那么很长一段时间以来呢，这个张福如打工的时候连鞋子都穿不起，那么到目前为止说这23年来他一直就是单身。那么张扣扣的姐姐说啊，说他的父亲呢没有再婚，就是因为啊这个他忘不了他的老伴儿，就忘不了他妈妈，也忘不掉呢他妈妈是因为什么死的。那么汪秀平的死呢显然就成了张家一家三口的心结。第四点呢，我们说杀人不可头点地，对于张家的这个不满，王家呢没有给予张家必要的经济补偿外，也没有及时进行情感上的抚慰。我们说话是开心的钥匙啊，话到理就到。那么由于呢他们这个语言上的这种情感抚慰没有及时做出，使得这个王家跟张家多年的积怨呢不能够化解。按说呀，时间是最好的良药啊，时间呢会抚平一切，但是呢由于事后啊这个王家补救措施不力，变成了君子报仇十年不晚了，把化干戈为玉帛变成了卧薪尝胆伺机报复，这不能不说是啊人为导致的二次悲剧。第五呢，就是王家老三啊被轻判的同时又被轻放啊，当成未成年的王振军被判成了7年徒刑，而3年以后又提前出狱了。那么这个呢就更加让这个张家呢觉得王家势力大能通天，而司法腐败呢就没法指望得到真正的公平，这就使得张扣扣立志啊，所谓要亲自动手为母报仇。那么第六点呢，是当地的政府和这个王家没有及时察觉到张扣扣啊心理上的这样心结，没有察觉到张扣扣随时想作案的这样一个动机，所以呢能够及时采取适当的措施加以转化，那么最终呢就导致了悲剧的发生。张扣扣的姐姐说呀，说弟弟张扣扣12岁之前呢，他的性格是很活泼的，母亲走了以后呢，他就有了严重的心理阴影，性格呢就变得内向了。
啊，张扣扣的姐姐还记得呀，就是她母亲下葬的那一天呢，她跟弟弟在一起啊，说她那个眼神呢，外人一眼就能看得出来是仇恨的感觉。包括她当兵走了以后啊，她这个知心话跟别人很少说，啊，内心呢把自己藏得很深。那么2000年的时候啊，张扣扣上到初中呢就辍学了。那个时候呢，他姐姐讲啊，他成绩还是不错的，但是家里呢确实供不起了，当地的乡长就说啊，说不行就让他当兵去吧，那么回来呢，我们给他安排个工作，这样的话呢，张扣扣就准备当兵。但是张扣扣呢是1983年出生的，2000年的时候呢，他年龄不够，所以呢就把出生日期改成了1982年，我估计这也是当地政府帮他改的啊。就这样一个家庭背景，他自己想改这个出生日期到这个公安那块变更这个抵挡，我恐怕他们家没这个能力啊。那么2003年的时候呢，张扣扣就退伍，回到了家乡，但是安置工作的事儿呢，政府就不提了，就没着落了。那么2004年的1月份呢，张扣扣一个人就外出打工了，从此呢就开始了在外漂泊的生活。那么这14年。啊，我说的14年就是，一直到这个张扣扣啊，2018年犯案啊，从2004年到2018年啊，这14年，张扣扣呢不谈恋爱，不结婚，不生育后代，不组建家庭，默默的在寻找机会，等待时机，那么直到呢2018年啊，这个命案啊悲剧的发生。那么到今天呢，我们说23年过去了。王家与张家呢，一共搭上了5条性命啊，可谓是双方都是家破人亡。我们说现代社会啊，讲究法治，而现代法治呢，要摒弃这种私利报复。私利复仇本身呢，存在着严重的弊端，那么会产生呢这个巨大的社会危害，这话没错。但是前提是啊，政府跟社会的公平正义不能迟到。不能缺位啊，因为人民呢让渡了权力给了政府，但是如果政府和政府治理下的社会不能够给人民以公正和法治，那么以血还血，以牙还牙，就有其存在的正当性了。11年前的杨家案件也许大家还记忆犹新啊，没错啊，就是2008年7月1号在上海市公安局闸北分局发生的啊，导致6名警员死亡，4名警员跟1名保安人员受伤的这个重大袭警刑事案件。杨家事后啊曾经表述说，任何事情你要给我一个说法，你不给我一个说法，我就给你一个说法。他解释啊犯罪动机的第一句话就是，有些委屈如果要一辈子背在身上，那我宁愿犯法。所以呢，私利复仇啊，虽然不具备合法性，但是它合乎人性，除暴安良是很多侠士义士的内心情怀。同样，那个薄骨开来啊，就是骨开来啊，就是薄熙来的妻子，2011年11月15号，他杀害了一名英国公民，叫尼尔伍德。那么这个案子，如果不是当时的王立军啊，就是2012年的2月6号，他私自进入了美国驻成都的总领事馆，而连带着啊东窗事发出来，那恐怕不知道这件事儿还会被隐藏多久。如果是个普通的平民毒杀了一名外国人啊，大家可以想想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果。那么后来发生的实际情况是啊，薄骨开来犯这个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刑缓期2年执行。后来呢，又以服刑期间没有故意犯罪啊这样的理由，减为无期徒刑。11年前杨家走了，11年后的今天张扣扣也走了，而薄骨开来呢，经过减刑，有可能在有生之年走出监牢，重返社会。人命关天呐，合法或非法剥夺他人的生命啊，这样的事儿呢，不会就因为这样的一些案件的出现而就此在社会上终结。在这里啊，我们无意也无力去评判那些具体案件的情理法方面的纠结，只是说呀，无论是死去的还是在监狱里边活着的，都是社会转型的代价。公众在被这一起起命案
啊，一次次的搅动神经的时候，最大的愿望就是在不远的将来，公平正义的阳光能够照亮世界的每一个角落，当然也包括刑场，也包括坟墓。本期节目就聊到这儿，感谢大家订阅理疗，分享扩散理疗，咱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请您点赞、订阅和转发，也可以根据屏幕信息给我们打赏，左边是 PayPal， 上方是 PayPal 转账邮箱，下方是 PayPal Link， 右边是微信转账二维码。衷心感谢您的鼓励和支持。